收看《大话之延平郡王郑成功》，是台湾发展史上不能被遗忘的传奇人物。郑成功出生在日本，他七岁才回到故乡福建南安，八岁呢就会读四书五经，十岁呢就会写八股文。今天带大家了解一代奇才郑成功如何成为民族英雄。明隆武皇帝赏赐正森国姓朱，赐名成功，封忠孝伯。国姓爷郑成功建立台湾历史上第一个汉人政权，这位民族英雄其实是中日混血。1624年出生于日本，七岁从日本返回闽南故乡，儒家教育对郑成功影响至深。郑成功他其实是出生在日本，在1630年9月份的时候，郑成功被他的父亲接回中国，在家乡接受传统的儒家教育。一开始回到石井，正式主持来祭拜祖先，之后郑成功就回到了安海的住居来学习。而郑成功他的祖籍是石井镇，所以石井这些深厚的人文积淀其实是深刻影响青少年时期的郑成功。养心莫善寡欲，至乐无如读书，这是郑成功修身养性的至理名言。发展海上贸易以商养战是郑成功的军事策略。郑成功他因为生活在自己父亲的身边，所以郑芝龙经商海洋贸易的这个思想呢，也是深刻的影响到了郑成功。那这也是为他后来在举义旗抗清、开展以商养战的这个策略有起到关键性的作用。造访南安石井，一代英雄的故乡，回顾郑成功辉煌一生。现场来宾是联合报资深大陆特派记者胡明阳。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最熟悉郑成功还是他收复开拓台湾，而这段经历要从他父亲郑芝龙开始说起。在明朝末年非常动荡的时候，郑芝龙为什么去日本，他又去做什么呢？郑芝龙其实他是那时候来讲，在明朝末年的时候，那时候已经海洋贸易已经兴起了，也就是我们从西方来讲是大航海时代。那行的时候很多船会从西方到东方来，或者到包括到南洋到东北亚这一带，沿途来讲的话很多船要下来补给，不管说需要那些食物啦、水啦，或者说他们很多很多燃料。那在每个地方如果在整个天下太平的时候，那就是海关来收税，对不对？可在天下动荡的时候，就会有，如果我没有讲的话，就好像海盗一样的。其实在那个时代，西方不管有什么库克船长啦，或者哥伦布啦、麦哲伦啦，其实也是某方面也都是航海往好讲是航海家，其实来讲另外一方面他们就是做贸易的角色。所以呢，郑芝龙那时候跟着严思齐一起，是明朝那时候在整个台湾到一直到往上到大陆到东到那个东北亚的日本、韩国这一带，他当地最大的海上霸权的主人。那时候包括其实荷兰人在那边都经过到中国沿海都要缴税给郑芝龙，但是郑芝龙其实看得出来他非常看重郑成功这个儿子哦。你看他特别把他从日本接回来，然后接到故乡，接到福建去念书，而且还特别让他接受儒家的教育，还让他去拜这个儒家的个大师。对郑成功来讲，他在故乡接受儒家教育对他的人格或是对他之后你觉得有什么样的影响？哦，影响当然非常大。郑芝龙其实是在日本中国来往之间，然后认识了他的太太，就是平川氏，所以那时候来讲生下了郑成功。可是来讲他在当时来讲作为一个，你可以说在福建那边一个最大的海上霸主，我们讲军阀好了，他有那么大的势力，他当然希望自己的小孩回到中国来受传统的教育。那所以呢，那时候他把他带回了，七岁的时候让他叔叔把他接回来，然后在南安开始，一开始接受儒家思想，甚至来讲的话他到大一点还登到南京，在当时南明最大最有名的那个最有名的儒学思想家
那个前一千手下当学生，都是看得出来他一心在栽培这个儿子。嗯，其实很鲜少人知道说郑成功的母亲其实是日本人。那他从日本回到台湾之后，回到大陆之后开始读书。那我觉得这很有意思哦，这对父子就像玉玲说的，其实郑芝龙来说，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有头脑的商人。因为他不断地接近政权，不管是他当初归降明朝也好，后来归降清廷也好，像他把郑成功推荐给南明的这个隆武皇帝，因为当时时局非常的动荡嘛。那崇祯皇帝在眉山自缢之后，他的几个儿子就往南逃啊，那往 南逃之后就建立了不断建立的这个南明王朝，所以他就又跟南明王朝的这个政权建立起了一个关系，然后把自己的儿子推荐给这个南明的隆武皇帝。不过郑成功自己本身我觉得他也是蛮争气的，所以他后来受到皇帝的重用，而且他在时局当中也不断地起了一个关键的作用和角色。明阳怎么看？其实我觉得你与其说是郑芝龙去效忠这个皇帝，不如反过来看这件事情。很多人来讲的话是有点像曹操 当初跟汉献帝一样的，他拥护一个政权，等于说是你觉得有点挟天子以令诸侯，有点要自己找到另外的关键位置。对，因为他这样才有正统性嘛。以前人家看他是个海盗，就像其实在南明那时候最后一个皇帝永历皇帝在云南缅甸那边，他是那时候张献忠手下几个大将把他拥护出来的。那他们来讲有军队实力，因为明朝那些等于说王公贵族那些王爷们后来散到 南方各地方去，他们手上没有兵权啊，他们必须向地方的军阀山头来讲的话互相结合起来。反过来讲，让这些人不管张献忠的他后面几个 大将他几个义子，像李定国、孙可望，他们在云南拥护了永历皇帝，郑芝龙来讲拥立了隆武皇帝，在福建南京这一带，那都是其实来讲让他政权取得合法地位。所以呢，在那时候来讲的话，那郑芝龙当然要有心要栽培这个儿子，才把他带到南京去见了隆武皇帝。那隆武皇帝来讲话才讲说，可惜郑没有女儿，否则就把你招进来当驸马，然后也封他做那个国姓爷。这由来赐名成功嘛，对，成功的由来。所以这些其实来讲话，你某一个角度来看，其实也是当时在南明政权要去好几个政权都是自立为皇帝的时候，大家要拉拢地方的山头的有实力的一些军阀。可是明阳哥，你觉得郑成功他们父子哦，他们本身的一个个性，或是说对于在国家忠贞这方面，其实是不是很不一样的？因为听说郑成功后来还跟他爸爸断绝父子关系。其实我觉得在那个大时代来讲的话，我们讲这样讲啊，满清只有十万铁骑入关嘛，他凭什么打下整个中国？都是中国的叛将嘛。你不管像我们晓得的吴三桂、洪承畴。或者那时候其实在崇祯皇帝自杀 的同时，他号召那时候南方最有实力的是有80万大军左良玉，在武昌那边的，或者到郑芝龙，他只是一个福建的军阀，后来通通投降给满清了嘛。满清能够把中国中原整个吃下来，这是靠南明这些降将。那在当时他们有些人觉得可能是识时务者为俊杰，甚至我们听了有名的扬州十日、嘉定三屠，都是投降那些明朝的将领干出来的事情，并不是清朝的人干的。包括说那时候吴三桂把永历皇帝在昆明，在那个云南把他勒死掉，旁边的满清的亲王还想说，你为什么做那么狠呢？毕竟他以前是你的主子。他们都是要表现出来说投名状，我要做得更狠更绝，才能取得满清政权的信赖。那我觉得郑成功来讲他是比较受传统儒家思想，所以他跟他父亲选择一条完全不同的道路。我觉得明阳这个讲的我觉得很有意思我觉得有意思的地方是我自己个人的观点啦。我觉得譬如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啊，我们都说这个历史是一面镜子，这是比较官话啦。我们世俗来讲，就是人生的选择都是从自己开始的那所以他们都是从自己的利益和自己的人生和考量来做一些选择。郑芝龙跟郑成功也许是做了不同的选择，那在历史的评价上面，就对不管是两岸啦，大陆或台湾甚至日本，对郑成功的评价一直是非常有极高的正面的评价。那当地你去采访的时候也这样觉得吗？对，我个人觉得郑成功为什么有那么高的评价，
其实有个重点，在从十七世纪那时候的大航海时代，我们看到所有都是西方列强去殖民、去侵略全世界，包括那时候你说像东南亚啦，或者南洋啦、中国啊，各方都是被他们侵略殖民。郑成功是第一个，也是唯一一个能够打败西方殖民政权的人，而且把他们已经荷兰占领了台湾38年，重新吐出来。这点是很不容易的，所以我觉得说，不管说从现代来看，或者从清朝的时候，从康熙皇帝他都没有否定郑成功，他没有把他当成说是一个反叛政权。其实，在满清就清朝那个时候，反叛就是反对满清政权的很多，就像我讲，其实最大势力是在云南那边，云贵那代的李定国那边永历皇帝的政权，郑成功并不算一个很大的政权。可是他们肯定他的一点都是在于说他能够从侵略者手中拿回中国的土地，这点是很不容易的。否则今天我们来看的话，可能台湾早就在那个时代就已经是另外一种发展了已经。所以他在台湾建立了第一个汉人政权之后，他其实对台湾有非常多的建设嘛，不然台湾人不会这么的尊崇他。他在大体上对台湾大概有哪些贡献？大陆那边给他一个称呼叫做开台圣王，所以我包括去福建南安也看了一个开台圣王的庙。那郑成功在台湾其实他只把台湾收复，这是最难的一件事情，起个头嘛。收复之后才几个月他就死了。那我觉得他是把汉人的政权跟整个儒家思想带过去。那当然对台湾整个影响很大的就是说，他当时的军师陈永华后来辅佐了郑经那20几年，包括我们所看到的在台南有孔庙，然后在整个推行整个汉化的过程，我觉得那个是他们对郑氏父子对台湾最大的贡献。郑成功的形象来说啊，这几百年来都赋予他不同的形象。我想他大概自己也没有想到，他是他那个时代，就像明阳说的，他是他那个时代唯一打败欧洲政权的人，而且还在这个东亚海权扭转了这个中国的地位，那也是他一直的至今。那这个还有一个小故事是说，他当初的根据地其实是在现在这个厦门鼓浪屿那附近，然后也就是现在厦门大学附近，然后他在那边想要这个反清复明啊，可是后来整个败仗啊，南宫都没有机会北伐，等于无望之后呢，在这个时候有一个他父亲以前的一个朋友，可是先到了台湾，然后呢这个何冰就在那个时候，在郑成功觉得这个意志沮丧的时候碰到了他，然后带了一张话说是台湾的地图，就跟他说其实台湾这个地理位置非常的优越，你现在在这个厦门这附近不是长久之计，然后就推荐他，也建议他说你要到台湾，然后就带着这一张地图，以现在的话来讲就叫什么绝密军事基地这个地图，好路线图，然后说要在他大潮的时候来到台湾，然后他也跟着这张这个地图，然后这个海象当时来到了台湾，然后也所以才到台湾建立了他后来的政权。对，因为其实郑成功他在那个年代，其实在大陆中原的人来讲的话，那时候的科技没那么发达，然后对台湾来讲也觉得就是一个荒岛嘛，所以他们的心思并没有放在台湾。在那个时候，所以他那时候的主要的政权根据地是在福建那边的厦门跟荆门。那他最主要一次他就是北伐，就在南京那边后来大败。大败，对。所以他从那个时候来讲，就像那个文琴你讲到，所以他很沮丧，他觉得说北伐已经无望了。那没有想到说何冰给他另外一条路，叫他说往台湾发展，所以整个来讲会峰回路转。甚至其实那时候还讲到说，下一步其实正式阵营准备去进攻到菲律宾去。所以他拒绝归降清廷之后抗战多年，是积劳成疾还是大受打击？不到40岁，郑成功就英年早逝，死因众说纷纭。1661年4月，郑成功率领20000多大军，经过9个月浴血奋战，打败赶走殖民台湾长达38年的荷兰人，设立一府两县，实行寓兵于农之法。郑成功被视为开拓台湾的始祖，却在完成心愿之后，短短一年时间就病逝台湾，享年39岁。郑成功他其实病逝之后是葬在台南州紫薇，
而在1699年的时候，清康熙皇帝特别谕赐郑成功的遗骸迁葬回故土安葬。那当时在1929年的时候，因为盗墓贼挖开了郑成功的陵墓，那后来郑氏宗亲呢是得知消息，及时赶到，得以保存下来了郑成功的这些文物。那当时出土的有郑成功的头发、龙袍碎片，还有鞋面以及他的玉带板等这些文物。郑成功过世之后，出葬在台南，后来迁回福建南安。这位传奇人物写下历史重要篇章。其实关于郑成功的死因众说纷纭，有些人说他是被气死的，那也有传说说他是被下毒而死的，他才享年39岁。明阳哥你怎么看？我比较相信是好几件事情刚好串在一起，然后到最后发生的。第一个来讲的话，当时冲击他很大有几件事情，就是他已经彻底的反清复明，然后用台湾做根据地，所以那时候康熙在北京觉得说要招降无望了，那就把郑芝龙他们全家在北京全部是斩首示众。那他听到消息当然很受打击，而且还挖他福建的祖坟。那另一方面呢，在云南后来逃到缅甸的永历皇帝，就南明最后一个政权，被吴三桂给杀了。那他也觉得说他再也没有一个正统性了，就是反清复明无望了嘛。这个来讲的话，你想就是说国家亡了，然后等于说家里的父亲也死了，然后最致命的打击是他儿子郑经。郑经那时候他派着你留守在厦门，没想到郑经跟他另外一个小孩的乳母通奸，然后生下来小孩，刚生下来的时候郑成功还不晓得，郑经跟他讲说爸爸你抱孙子了，大家都恭喜他，很高兴，他都庆祝了。可是呢，郑经的原配是一个姓唐的唐氏，他的父亲是那时候南明政权的一个应该是兵部尚书，姓唐的，他很气，因为等于说 他女儿受了委屈嘛，然后郑经去通奸，然后大家来庆祝，生了一个皇子一样的，他的气不过就跑去跟郑成功讲说，你知道你儿子郑经干了什么好事。当然 他的女儿来讲可能是比较一个就是说受过正统那种思想的那种大户人家 的女的，大家闺秀。跟郑经来讲的话，郑经听说是比较喜欢这种，就是说他们有种说法，郑经是比较那个时候喜欢女色的，女色，对，所以来讲他就去指责郑成功说，你的家教怎么教，亏你还学儒家思想的。郑成功听了是晴天霹雳，大受打击，他就派手下的将领到厦门去说，你们把郑经给杀了，再把他通奸这个乳母也杀了，这小孩也把我也杀了，他还要泄愤，而且还要等于说他气不过这件事情，等于说 要清理家法。没想到这些将领到了厦门之后呢，全部来讲倒向郑经，因为郑经听说是一个非常有人望的一个将领，很受将领的爱戴，大家都支持郑经，然后抗命为止。郑成功听了后大受打击，据说郑成功是当时死的时候是双手抓脸，把脸都抓伤抓坏掉，说我还有什么颜面哦。所以我比较相信是这几个原因加起来造成他死的原因。也是因为这么多的原因，郑成功到台湾大概9个月就过世了。不过刚影片中也有提到说他的陵墓曾经有被盗墓，然后也因为这样有一些文物，有大量的文物都出土。如果我们去的话可以看到哪些文物很有特色？对，这方面就要讲到后面的一个故事，就是后来康熙皇帝派施琅把台湾给收复了嘛，然后郑克爽就他的第三代就投降了嘛，投降之后呢，其实就是全家就到北京去，等于是就近看管嘛。那到了那边之后呢，历史上是讲说郑克爽上了一个等于说是陈情给康熙，说因为我人在北京，然后我父亲郑经跟郑成功的墓都在台湾，那时候他本来是 埋葬在台湾台南那边的，我要回去扫墓不方便，能不能请皇帝恩准呢，把那个郑成功郑经的这些他们的那个的陵墓都迁回到那个我们的老家。当然这种说法很多，另外一种说法其实是康熙皇帝要这样做的，让他整个回，让他整个回，等于代表说是他回归到中国嘛。那有这段过程，所以呢，
像我去福建南山，有看到郑克爽，等于说在他们的祖宗的宗庙上面有写这些东西，然后就正式把郑成功，包括郑成功还有他的夫人郑经，还有郑经的夫人这些的陵墓都迁回到福建南安，然后另外还包括甚至郑芝龙的一些可能是衣冠冢也通回来在南安的地方有一个陵墓去葬下去了。然后后来呢，等到应该是到民国时候，那时候来讲的话，有些盗匪以为认为说郑成功陵墓里面一定有一些藏一些金银财宝宝藏，就去盗墓。然后郑成功他的后人很多都住在当地的南安那边的，就听到消息说有人去盗墓，结果他们半夜整个家族人都冲到那边去，要去那个要去等于说去挽救，那盗墓人跑掉了，所以他们才下去陵墓里面，因为以前不会随便去把祖先陵墓给打开来嘛，因为已经被破坏下去看，他从里面取出来一些他的头发，包括他穿着龙袍的一些碎片，还有他身上带的一些玉佩啊这些东西，还有好像还有他穿的鞋子的鞋底啊这些东西，那后来这些东西也大概有17。